我想要喝下去，就是哇，草莓，草莓，发现了今年可以再去买的一间饮料店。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吃饱是 Yuna， 我是 Yuna 弟。今天呢，要来拍久违的手摇杯系列。没错，我本人是第一次参与手摇杯系列。手摇杯是我们的重头戏，因为就是很多人都一直在敲网，请我们推荐新的饮料。那我们今天要拍的主题就是木白店员必喝推荐。今天呢，询问了店员，他们平常最多人点自己内心也推荐的六杯手摇杯，但是因为我们带回来的时候，它就会有一点沉淀啊，摇晃到，摇晃到。所以其实我已经在店里面拍好木白，我是第一次喝。我自己其实我有喝过木白，我还蛮喜欢的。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喝吧，喝吧。黑糖波霸鲜奶微冰，我们今天点的都是中杯，甜度冰块都是店员推荐。那这个黑糖波霸鲜奶它是不能调甜度的。里面的店员是跟我们说厉害喽，厉害喽。他说他这个纹路就像清朝的清明上河图。其实就是像古文啊，那我是不知道哪里看起来像清明上河图。喝之前还是要上下摇晃一下。那木白它也很贴心，它除了封上面第一层膜以外，上面还有用一个类似十二冰的套盖。他说是因为他们的饮料都会装到最满，怕有一些用吸管白痴哦，一插下去直接爆出来。我自己喜欢喝的是那种奶味很浓的，黑糖味也要很浓，就是我喜欢的就是陈山顶那种。嗯，它就完全是我说的，就是那个鲜奶味很浓，然后它的黑糖珍珠也超浓郁的。对啊，黑糖珍珠好好吃哦，又软又 Q， 它是有嚼劲，咬的过程中黑糖味也一直散发出来，融合你喝下去那个鲜奶的味道，我觉得是蛮完美的搭配。黑糖珍珠鲜奶茶其实不出两个嘛，珍珠一定要够好吃，嗯，黑糖的味道一定要够鲜明，然后再来就是鲜奶，每个人自己有心中喜欢的鲜奶，对，像贝娜她喜欢的就是光泉那种，就是比较淡的，我自己是喜欢很浓郁的那种，然后他们是用肯肯鲜奶，比较偏浓郁的，而且它珍珠的分量也还蛮多的，它差不多三分之一。可是如果你是像贝娜那样比较喜欢不要那么重的牛奶味的话，我觉得它比较不适合你。可如果你是跟我一样重度鲜奶控，我也是，你也是，我觉得就非常适合这一杯浓醇香。那这杯黑糖波霸鲜奶得到的分数是8.5分，好喝。草莓鲜奶半糖微冰，摇完变这样。草莓加鲜奶应该也是又是那种很浓郁的感觉，可是我觉得这杯不会，对，这一杯反而把鲜奶有点稀释的感觉，它的草莓味道是比鲜奶还要重的，然后因为草莓本身就是酸甜酸甜，我觉得喝起来是蛮适合夏天，因为是很清爽，然后里面它还有一点草莓的果粒，增加你的口感啊，让这一杯喝起来不会那么单调。店员怕我们太酸，所以就是点半糖，我觉得还蛮刚好，要加一点糖让它 balance 一点，而且像我是不喜欢吃草莓的人，我也可以接受，因为我觉得它草莓跟牛奶算是融合的蛮好的，我觉得它的比例大概是一半一半。你假如觉得说你喝这一杯是会想要充满浓浓的草莓味的人，我比较不推荐这一杯，我想要喝下去就是哦，草莓，草莓，这一杯就相对清淡了，对，它就是轻轻的草莓这样点一下你，点一下你，就淡淡的，淡淡的，但是它是有那个味道的，对对对，对。草莓鲜奶得到的分数是7.5分，翡翠柠檬半糖少冰。哦，好冰哦，有点酸。这一杯真的太适合在夏天喝了。对，因为它就是浓浓的那个柠檬味。因为我原本是想说想要点微糖，但因为店员跟我说他怕我太酸。哦，真的，微糖真的太酸。我觉得它很好喝的地方是它用小碎冰，因为有一些店家他们的翡翠柠檬就是一般的，就是加冰块。因为夏天真的很热，现在才6月而已。嗯，我已经快热到疯掉了。热到疯掉，丢外套。好，然后我会蛮想要夏天经过的时候就直接买一杯来喝，就很消暑。翡翠柠檬得到分数是7.5分。欢迎来到吃饱的烂笑话时间。哪一位卡通人物最胖？胖虎。叮叮。胖丁。哎，不是，是科学小飞侠。对不对？飞啊飞啊，小飞侠。
苹果跟梨子就在比赛，如果有讲到自己的名字的话就输了，比赛就开始了，然后梨子就说来啊，苹果就说我赢了，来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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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甲芋头鲜奶为冰，接下来这就是他的重头戏了，他是用大甲芋头去做的，但我其实是比较怕芋头，但是芋泥我可以接受，芋泥感觉他已经给一半了，对啊，好丰盛的一杯饮料，我觉得喝下去应该会蛮饱的，感觉像一个芋头在这里啊，不会 bartender 好浓郁哦，香气有，可是不会让你觉得太多会有点恶心，搭配鲜奶好喝哦，它芋头是超过牛奶的，大概7:3，它里面是有一点小块状的感觉，所以你喝起来其实就是很有口感的，它整个芋头的香气是可以叠在鲜奶上面的感觉，对，然后直接在你嘴巴中很完美的融合，但是你又喝得出那个层次堆叠感，它不是说整个就是 mix 在一起，像那个刚刚的草莓鲜奶一样，不会互相抢走对方的风采，喝起来就是疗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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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幸福幸福幸福，很惊艳我的一杯大甲芋头鲜奶得到分数是8分，抹茶鲜奶为冰为糖，我觉得这杯是老板娘私心推耶，老板娘一直在旁边说这杯好喝，这杯好喝，这杯一定要点，这杯比对面超好喝。其实我喝过很多款抹茶鲜奶，而且我甚至做过抹茶鲜奶的评比，抹茶鲜奶在我内心是有一定的标准。它的抹茶粉是用静冈的抹茶粉，我觉得静冈抹茶粉就是会有那种带了一点点苦味，我不喜欢喝那种非常甜，这个是真的有抹，我觉得它是抹茶味还大于牛奶味，甜度我觉得微糖刚好，如果你跟我一样喜欢有一点苦的抹茶控的话，我觉得点微糖就可以了，整体喝起来只有两个字，就是很抹，牛奶只是衬托而已，抹茶控可以喝。好，那这杯抹茶鲜奶得到的分数是7分，珍珠芋圆拿铁微糖微冰，这一款是他们的新品，我之前在做小芋圆特辑的时候其实慕白是没有的，它好像是到这个月才有小芋圆，拿铁好香哦，我觉得它的珍珠跟芋圆都非常好吃，芋圆还是有芋香，珍珠有珍香，真香是什么？是搭配拿铁非常的香，这三香哇，香香香香。言归正传，我觉得它的小芋圆是偏软的，它比较不是 Q， 所以它反而跟珍珠做出来的差别就在这，因为它的珍珠很 Q， 珍珠加小芋圆的口感是有层次的，它的红茶跟鲜奶的比例大概是红茶6鲜奶4，换出来的第一个香气是红茶的香味，但是它帮它垫透的是那一股奶味，如果你是像 Dana 一样红茶控的话应该也算喜欢，像我是奶香控，它是在这两个之间，我是比较大众的口味啦，珍珠芋圆拿铁得到分数是8.5分，喝完这6杯我只能说慕白的饮料真的蛮好喝的，真的没有让我失望，而且我觉得他们的饮料是那种好看又好喝，今天慕白店员必喝推荐大成功，发现了今年可以再去买的一间饮料店，如果大家还有其他想看的手摇杯推荐的话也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们，然后呢如果你有去慕白喝过哪一款你觉得很喜欢也可以在下面跟我们分享，记得追踪我们的 Instagram 还有 Dana 的 Instagram， 记得订阅吃吧，跟我们一起幸福的吃吧，我